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我频道。仲有影片的朋友记得订阅我频道。今日卫生防护中心啊公布，香港今日系新增107宗嘅确诊个案。今日5宗系输入性个案，102宗系本地个案。咁啊，当中42宗系源头不明，60宗系与其他个案相关。咁啊，至今咧仍然有5名嘅确诊者仍然系未联络得上佢哋噶。正如昨日所預計，今日是有一個爆發，而且這個爆發是有40多宗的源頭不明。再下一則的消息，前年8月31日黃絲在港島區進行遊行，最終演變成暴亂，多人在銅鑼灣被捕，其中7人被控參與暴動罪，其中1人就被裁定罪成。法官在判刑的时候就指，案发当日有接近300人聚众，规模甚大，他们佩戴保护装备，手持长形状物品，不单止用镭射笔照射警员，更加向警方投掷汽油弹。事件历时接近半小时，而且甚具威胁性。法官又指暴动罪的严重性需要视乎整体行动而定。唯一考虑是被告没有指挥暴动，亦没有直接造成严重人命伤亡，加上考虑被告求情等的因素，最终就判处他监禁4年。不知道这些要坐4年的义士会不会向那些已经冚家走佬去英国，或者已经拿了某些国家政治庇护的人去寻求协助呢？我都好想问下佢，历史俾多次机会你，你宁愿去做起后面做啦啦队加油努力，然后坐飞机走佬嗰个啊，定抑或者去前面度掟燃烧弹嗰个呢？咁不如咁样问啦，如果你哋要搞革命，原来一班人照入去坐，一班人就要去泰晤士河道饮咖啡，咁不如你哋200万人一起去泰晤士河道饮咖啡啦，系咪先？点解一定系罗冠聪去呢？点解一定系许志峰去呢？点解唔可以系呢一位义士去呢？我啊谂唔明啦，唔通大家出世就定咗唔同嘅命啊？咁啊，再下则嘅消息啊，咁啊，继李卓人被踢爆突然贱卖美孚新村嘅单位之后，咁啊，官司前身嘅林卓廷近日亦都以过千万嘅港元咁啊卖出沙田嘅自住物业。根据地产代理的资料，林卓廷在沙田的这个翠湖花园的三房1100尺的连车位单位，最近交易成交价1268万元。林卓廷就回应查询的时候表示，因为要应对官司以及这个子女升学做准备，想手头的现金宽裕一点，所以卖楼，并且暂时是租楼居住。林卓廷仲声称自己没有计划离开，有多宗的官司前身，旅游证件亦都被扣起，所以呢卖楼套现的。而另一方面，就有政界人士接受访问的时候呼吁警方应该加强关注有关的情况，司法部门亦都应该研究收紧高危者的保释条件，避免他们借机潜逃的。都是那句啦，我哋唔使去讨论佢系咪諗住自己会唔会走佬啊，因为呢確实佢走唔走到佬呢，根本同佢啲钱想唔想走呢系两样完全独立嘅问题嚟㗎。咁我亦都咁样问啦，你话卖楼想有啲钱，咁但系你依家一样喺香港住，咁我有啲好奇，其实你如果系咁嘅话，你按咗层楼俾银行，是咪先？咁你都一样按套咗成笔钱出嚟㗎。你咪等于交租咁样继续交返嗰啲按咗几多钱嘅等于交租俾返银行囉。咁你一样可以㗎喎，不过佢就冇咁样做囉。咁即係话佢係要成间屋嘅所有价值呢攞晒出嚟，随时能够离开香港嘅添。是咪先？咁呢样嘢无可否认呢，就会諗如果佢系咪諗住自己可能都明知系走唔甩㗎啦，佢系咪要坐十碌八碌，咁但系佢宁愿坐呢十碌八碌坐完出返嚟，佢仲有笔钱喺度。但系另一方面呢，听讲呢有啲人呢好鍾意派钱㗎，派俾嗰啲唔知乜乜
宗教人士又派幾千萬，派啲乜乜政治人士啊幾百萬咁派，咁我哋唔知啊林卓廷有冇收錢啦，係咪先？咁到時查到原來收受外國資金顛覆中國政權，咁就麻煩啦。可能入去坐十碌八碌，呢個唔緊要啊，錢都俾人哋夾走埋，充公翻轉頭，咁就麻煩啦。所以佢唔想白做，所以咧佢依家寧願自己都走唔甩啦，入去坐，但係嗰筆錢就留喺出邊，離開香港。会唔会系咁呢？观众你觉得呢个可能性大唔大呢？啊，又或者你觉得啊林卓廷收咗几多钱呢？我都好想知啊，等警方话俾我哋知啦。好啦，今日再下一则嘅消息啦。咁啊，前年啊，即系2019年啊，咁啊有公务员曾经参与反修例示威活动，咁啊被捕。咁啊，政府依家要求公务员咧签署声明及呢个宣誓拥护基本法、效忠特区，并且对特区政府负责。咁啊，喺呢個反修例示威期間成立嘅新公務員工會，咁啊日前就喺社交媒體專頁度宣布解散。咁啊，議員郭佩凡就質疑咁啊新公務員嘅工會所做嘅行為已經違反公務員守則，咁啊關注當局會唔會去追究佢哋。而議員梁志祥就指咁啊新公務員工會喺過去一直反政府，咁啊質問當局會否承認信納佢哋嘅誓言。咁啊，會上亦都有議員啊，咁啊轉述工會嘅憂慮，咁啊希望咧當局釐清違誓嘅定義，咁啊包括如果接受反華媒體訪問嘅話，是否違誓呢？咁啊，公務員事務局局長聶德權咧就回覆嘅時候指，過去一年多，咁啊有公務員做咗懷疑違反公務員守則或者政治中立嘅言行，咁啊當局咧正認真嚴肅處理及跟進。咁佢又指公務員若果公開宣示以公務員身份表達意見，咁除非與公務員本身嘅薪酬待遇有關，咁否則咧必須考慮言行及其身份是否有衝突，或者令人誤會會否唔支持政府施政等等。咁被問及公務員接受呢個反華媒體訪問嘅是否違誓呢？咁聶德權就指，咁講明係反華媒體啦，唔使我講啦。咁呢一度啊，顧之然開心啦，睇到話講明係反華媒體啦，咁嗰啲咧都唔使佢講啦，梗係唔可以接受啦。咁而我亦都有一個疑問就係，咁政府點樣定義某媒體是否反華媒體呢？嗱，呢樣嘢又我唔知啦，係咪先？作為我哋普通市民，你覺得《生果日報》係咪反華媒體啊 ？Sorry， 唔應該咁啊！你覺得一傳媒係咪反華媒體啊？佢老闆可以同你講：哎呀，台灣啊，就係缺少更加多嘅反共媒體。我想問呢啲係唔係啊？係咪先？對普通市民嚟講，我覺得呢啲都係反華媒體。甚至乎，咁如果內地官方媒體有某一日出文章講某某媒體佢係咪一個反華人士或者反華媒體，咁香港特區政府係咪就認嗰個係反華媒體呢？係啦，呢一個定義都需要我哋係咪釐清一下係好啲呢？好啦，咁再下一則嘅消息。咁啊，全國政協副主席、前特首梁振英先生啊，咁啊近日接受香港媒體專訪嘅時候就表示，咁啊香港國安法立法之後已經達至處理危害國家安全行為嘅目的，咁啊但係佢亦都預料唔到立法之後仍然有人搞所謂嘅初選，咁啊涉嫌違反香港國安法第22条提及嘅非法手段。咁啊梁振英先生亦都認為，咁啊非法手段嘅字眼涵蓋面可以好闊。咁包括喺有關嘅選舉條例內屬於非法嘅行為，就係非法手段。咁即係違反咗選舉舞弊及非法行為條例。咁梁振英先生亦都特別提出，咁選管會咧喺去年嘅7月14日曾經發聲明，咁提醒喺選舉呢個舞弊及非法行為條例下需要注意嘅事情。咁背後嘅目的就係針對反對派嘅初選，提醒公眾初選可能涉及違法行為。咁佢認為初選只係一個手段及步驟，咁希望咧喺立法會取得35+，目的係為咗攬炒。咁並且引述咗公民黨曾經提及日後唔只會否決財政預算案，而係否決所有政府法案及撥款申請。
即是要社会瘫痪及政府停摆，违反了国安法第22条第三款的。梁振英先生还说到他不认同香港说再容不下反对派，而是应该说香港容不下去中央化的反对派，特别是经常冲击中央权力危害国家安全者，批评部分人越走越远，在根本的问题上走向中央的对立面，还点名提到一传媒的创办人黎智英、民主党创党主席李柱铭、前政务司司长陈方安生、前公民党议员郭荣亨等人，批评他们要求美国政府制裁香港，反问世上有没有这一种的反对派啊。又特别提到这个前立法会议员黄毓民，指对方在香港发表反政府言论的时候，很多人根本未入行，但是黄毓民在国安法下又有没有事啊。他强调社会不能够将反对派三个字含糊化，要看具体的言行才能够判断日后的去留。民主党又好，公民党又好，社民连又好，一定要一个一个人，一件一件事去看的。咁啊，呢一度咧，我做少少嘅补充，我惊有少少人唔明啊，就话啊，点解最后会特别提起黄毓民呢？因为例如以前，例如黄毓民呢一啲人，以前都有讲起啲反政府嘅言论，咁啊，但系嗰啲系好耐以前啦。而我哋依家国安法下，点解佢又冇事？因为国安法系冇追诉期噶。但系正正上面搞初选、揽炒政府、瘫痪政府、搞35+嗰啲人呢？他们是国安法立法之后都要继续推行，这一个才是他们被人捉的重点。所以黄毓民正正就是一个反政的例子，以前有做过的人抹了他就算了，但是当然现在不可以再做了。最后和大家看看今天的经济消息。今天我们国家今天就发布了2020年中国经济年报。2019年中国 GDP 总量为99万多亿元。而2020年就达到101万5986亿元，是中国全年 GDP 总量首次突破100万亿元。2020年全国居民人均可支配收入32189元，比上一年名义增长 4.7%， 扣除价格因素实际增长 2.1%， 而居民收入增长和这个经济增长基本同步。我国的城乡居民人均收入呢，比2010年是翻了一倍的目标，是如期实现的。而另一方面，2020年的全国居民人均可支配收入中位数为27540元，增长 3.4%， 中位数是平均数的 85.6%。而此外，2020年的全国居民人均消费支出为21210元，比上一年名义下降 1.6%， 扣除价格因素实际下降 4%。 好啦，咁呢条影片就嚟到呢度，多谢大家收睇到最后。鍾意我影片嘅朋友记得留言赞好同埋订阅，我哋下期再见啦，拜拜。